这婚事乃是御赐，若是出了纰漏，你我二人谁都承担不起抗旨不遵的罪。既然这样，不如我们通力合作吧。在外面我们恩恩爱爱，回到屋里井水不犯河水。成交。这京城人人都说柳静书是个笨蛋美人，可我看夫人怎么都像是八面玲珑的千面美人。传闻中宣平侯府世子是个酒囊饭袋，但我看来世子心有九窍，倒像这一面狐狸。别装了，我认出你了。你自从嫁给我以后，在王府里风波不断，危机四伏。解决了柳静书，下一个就是你了。是我错了，没能保护好你。如果我不是你想象中的那个柳静书，你还会跟我白头到老吗？只要你是你，我就会永远与你相伴。双生子不暇，后出生者为孽子必杀。我叫柳家，我与姐姐一胎双生，我是孽子。那孽子按照祖训当斩，朕会再次赐婚，让你娶到真正的柳静书。朕的妻子只有柳家一人。